联准会啊，每升息一码，就会对台湾整体的金融业的获利是提升42亿，受惠最大的就是像兆丰银，获利提升会来到4.32亿，玉山银是3.37亿，碧银，然后还有台北富邦银行巨额2.73亿，这个指的是每升息一码、那我们刚才上面那张图不是说吗？今年联准会至少会升息10码，十码，所以现在我的金融股市还要有机会就要爆。还没有听这集以前，你会觉得好像就该爆爆爆，但是你听完我把接下来的话讲完，你可能会有重新不一样的思考。嗨，你好，我是阿娥，欢迎收看姐姐请支援。今天要来支援你的荷包，希望大家都可以 Michael 赚大钱。其实台股呢，在每年的七八月大概就是除权除息，那现在每一家公司的日期可能不一样，大家大概要看一下，了解一下什么时间。那我们有没有可能除权除息都能够赚到钱呢？还能够赚到差价呢？之前我们看到金融股已经有一波上来了，我要不要再继续追？那还有 ETF， 还有高成长，我可不可以仔细看一看呢？今天我们请专家来帮大家看一看。我们邀请到现场的这位好朋友是孙庆龙孙老师。嗨，好，各位大家好。我们要讲到说除权除息就是希望可以赚钱、对，赚钱事情大家都很喜欢，可是股票其实这阵子有一点波动很大，有一点波动，大家就会心里想说，那上的我要不要抛、那下来的我要不要接？那你觉得怎么建议大家呢？在现在情形下，其实在金融市场有一句话叫人多的地方不要去。人多那是妻管严好吗？好啦，赶快对啊，在其实我看到最近的一些台股啊，其实就有一些族群就很明显很挤人。其实就像金融股啦，因为其实金融股每一年大概到除权息前啊，都有一波不错的一个涨势。那今年其实更明显，其实金融股它除了除息的这个行情之外，因为金融股大部分的配息的状况都很好。对，很迷人，很迷人。那另外一个还有很大的，就是现在目前的大环境是非常有利于金融股获利的提升。那这个大环境是什么？大环境其实是来自于这个升息的一个状况。其实电子股听到升息都唰啦噼咧，就是有点唰啦蛋啊，唰啦蛋。但是金融股听到升息会很开心。那根据现在目前这个美国非Watch的这个统计的资料显示啊，我们知道三月份联准会已经升息一码了嘛，是。5月份可能没有太大意外会升息2码、但是今年的升息不会只有一码甚至2码，我们按照现在目前的规的统计的看的数据的呈现，升息10码的几率是高达 42.3%。 哇，几率很高。升息11码的几率是高达 20.6%。 还有啊，对啊，所以看起来像目前的这个今年的升息的状况应该是有可能会升息到10码以上。那为什么会升息这么多？当然是为了要去抑制通货膨胀嘛。我们看到美国现在目前的最新的这个通货膨胀率是吓死人的 8.5%。是啊，联准会只好透过升息来抑制这个所谓通膨的一个状况。但是刚刚提到嘛，升息电子股会抓了一蛋，对，但是金融股会很开心，拍拍手，对啊。那因为根据国内的一个中信的这个投顾的一个评估啊，其实联准会啊每升息一码，就会对台湾整体的金融业的获利是提升42亿哦。那其中受惠最大的就是像兆丰金旗下的兆丰银，它的获利提升会来到4.32亿。然后玉山银是3.37亿、那第三名是这个第一金旗下的这个第一银，然后还有台北富邦银行巨额2.73亿。这个指的是每升息一码、那我们刚才上面那张图不是说吗？今年联准会至少会升息10码，10码，有可能还到12码。哇，一码加一码哈。对啊，这样子的升息的情况之下，就如果10码的话，你看42亿乘上10码就是420亿耶。等我坐稳一点。真假的，所以现在我的金融股市还要有机会就要爆。如果你听还没有听这集以前，你会觉得好像就该爆、但是你听完我把接下来的话讲完，你可能会有重新不一样的思考了。那快讲孙老师，我已经要冲到前面去爆了。对啊，很多时候啊，其实
像金管会主委有提到嘛，就是像就是所谓的遛狗理论嘛，这个是采用所谓的欧洲股神科斯托兰尼所提的一个概念嘛，就是基本面跟这个股价的关系，就好比主人跟小狗，那主人带小狗到公园去遛的时候，小狗会到处乱跑嘛，但是小狗跑再远了，它终究会回到主人身边。还在我手上，对，看你往哪里跑。但是端看你是养什么狗，我是养黄金猎犬，它还会回来。但是我是养的是一些很有个性的狗。哦，对啊，没有啦，开玩笑的。所以要知道你遛的是什么狗，老师帮我们看一下什么狗比较好掌握。对，现在目前我看到金融股的小狗跑了很远了，已经离了这个基本面有一点距离了啦。那这张图其实是金融指数哦，1995年到2022年的走势。1995年那个时候是金融股的全盛时期哦，那时候指数来到1920，然后最惨烈的时候成绩跌到434。那大家有没有看到，现在目前的金融指数已经来到了1947，已经突破了1995年的这个高点了哦、喔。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其实再加上好像前阵子的一个新闻嘛，就台湾的金控股的股东人数啊，已经逼近600万人。是。哇，这已经创了史上新高了。这么多股东哈，大家都是股东哈。对啊，大家很喜欢金融，因为金融股看它一波一波的在涨嘛。但是金融市场，我跟大家讲啊，就是最不缺锦上添花，也最不缺落井下石。你回想大概一年前的时候，大概2020年10月份的时候，当时金融股指数是被人唾弃的哦，金融股是被人唾弃的哦。但是我那时候提出金融股是越跌越美丽这样子的概念嘛，这就是不要去对好的公司落井下石，相同的也不要对好的公司锦上添花。尤其当它的股价已经涨上去的时候啊，要记得做一些见好就收的一些动作啦。因为很多时候小狗会跑得很前面，它要等待什么？等待主人跟上。对，主人要跟上。那目前我们看到金融股的这些企业的一些获利，看起来目前这个获利都还没有跟上，所以我觉得接下来的金融股应该就会在这个盘，就是在这个区间稍微横盘的整理，去等待股价的跟上。这有点像什么？有点像是一年前的台积电。当时他阿尔，你还想记不记得一年前全民封台积电？对，那为什么？神山，对，为什么全民会封台积电？并不是因为台积电它是护国神山的竞争力，而是因为看到台积电的股价从200多块飙到600块，真的觉得看到了光明灯。在投资上很特别，大家会觉得买正在涨的股票比较安全。对，有一句话叫做“股票连涨3天，散户不请自来”全部都闻风而来了。对啊，但是结果的当全民都封台积电的结果呢，台积电就躺在600块不动了。对啊，他不是不动，台积电的营运没有任何的变化，他还可以在600块是不错的。对啊，但是他就会这样子稳稳的，因为台积电还是世界顶级的企业。那当然，但是问题是什么？问题他小狗已经跑太快了，所以要等待主人跟上，等到他的获利跟上，等他的其他条件跟上之后，他的股价才有机会再走一波上去。那为什么我会认为其实小狗啊要跑在前面啊，其实就是因为我们看到这个很多的金融股，他现在目前的这个价值啊，其实都已经来到了相对昂贵的价格了。那我过去其实长期以来在统计这个金融股它的一个合理的企业价值的时候，其实我会采用所谓的滚动式的净值比，然后去做一个评价的方式。那我以兆丰金为例，好，兆丰金它的最新的每股净值是24.15，然后近240天的平均净值比是1.46倍，所以然后它的昂贵的净值比就是再乘以1.2，所以它的昂贵的价就是24.15乘上1.46，再乘上1.2。42.3就是它的昂贵的价格了，然后它的疯狂价是在乘上 1.38 是 48.7， 所以目前我们看到兆丰金的股价它也从一年前都还在30块以下，它已经悄悄的已经来到了42块之上了，已经来到了昂贵价了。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已经看到了小狗跑到前面的一个迹象。那另外刚刚有提到，其实像和库金它的每股净值是 17.37， 近240天的平均净值比是 1.35， 所以 17.37 乘上 1.35 再乘上 1.2 得出 28.1， 就是和库金的昂贵价。是，那按照这样子的一个计算的方式，像第一金的昂贵价是28.5，玉山金的昂贵价是33块，甚至台气银
的这个昂贵价是12块，疯狂价是13.8。嗯，我们都可以看到他们这些股价的小狗，这前四家都已经跑到昂贵了。对，最后一家很多小股都很喜欢的台气银，它不止来到昂贵，甚至它来到疯狂。13.8了，对啊，心跳好快，对啊，所以其实在这样的结果之下，那当然就必须得去等待，因为通常合理价、昂贵价、疯狂价能够调上去，它的条件有两个，第一个就是每股净值要上升嘛，那每股净值能够上升，代表企业的获利跟着上升，那企业的获利的上升不会在这个礼拜、下个礼拜、下个月出现，而是一季才会出现一次，所以就要等到他们的新的这个数据出来之后，然后慢慢的市场的法人才会再重新的去调整他们的合理的企业价值。不过目前我们看到这一波已经涨了这么大波段的金融股啊，确实已经看到蛮多的这些个股都已经来到了昂贵价，甚至有来到疯狂价，所以投资人在这个阶段应该就要做见好就收的准备。好，要在锦上添花嘛，莫看干嘛就做那灰烬哈。所以其实这就给大家一个安全的位置哈，就是过去的240天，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参考。对，然后接下来再来就是啊，老师又跟你讲锦上添花哈，还是怎么样，你自己要去做一个调整的，对不对？OK， 那其实金融股是大家现在目前关心嘛？那为什么大家会这么爱金融股？嗯，因为升息啊。一方面是升息啊，另外一方面是金融股的殖利率其实都普遍都算是蛮高的，就还没涨起来之前都算是蛮高的。所以我觉得台股的投资人有一个很喜欢的，其实就是我们大部分都喜欢高殖利率。是，对，我们有高殖利率，其实因为现在放在银行的定存是没有利润的嘛，所以去买一些高殖利率的投资的标的，那你就可以创造出更高的一些收益性嘛。但是你买高殖利率啊，又怕踩到地雷股。好矛盾哦。对啊，对，踩到会崩哎、欸。对啊，有一些的高殖率股啊，它像是那个包着糖衣的毒药，真的哇，你吃下去啊，感觉好像很甜，很甜，你再含一口，有8%、9%、10%的殖利率，吃了之后哇，咬下去。甘苦涩都来了，对啊，对啊，所以但是金融股不会，因为金融股我之前有在节目中讲，台湾所有的金融股都是好公司，它不会让你有踩到地雷的风险。那除此之外，不会让你有踩到地雷的风险啊，除了金融股之外，还有一个其实就是ETF 啊 ，ETF 对啊 ，ETF 也是大家可以好好的来做一下功课。所以因为 ETF 它就做好分散风险嘛，它如果有个股出现的地，它就自动去做汰弱留强的动作。鸡蛋不会放在一个篮子里。对，所以我觉得在这个阶段，我还提供两个选择。第一个，大家如果觉得金融还是一个不错的一个未来的趋势啊，当然可能现在有点涨得有点过高，需要休息。但是如果你长线持有还不错的话，那我会个人会建议你去买一些含金成分比较高的 ETF。含金成分比较高，含金量比较高。含金量比较高的是谁呢？不要担心，孙老师已经帮你做了功课啦。对，那现在目前台股中的含金量比较高的有三档的 ETF， 一个是0055，它的金融股的权重是91%，那近一年的涨幅是35%嘛。它前五大持股是兆丰、中信、国泰。还有富邦跟玉山金，是远大台湾金融，它是表现很好的一个股。对，但是我觉得这个现在应该已经，因为它涨比较多，它已经涨了35%了。股市是涨多就是最大的利空哦，所以如果未来，除非未来有更大的利多讯息，不然我觉得这一档大家参考就好。啊，你听有无？参考就好。我反而觉得你可以往下面去找的。再看下一个，像另外一个00701啊，这个叫国泰股利精选30，是顾名思义，就是他只买30档股票哦，而且是股利好的，是对的30档标的。是，那他金融股的权重也蛮高的，有42%，但是他，当我们看到他近一年的涨幅只有22%，是因为他并没有全压金融股，他的前五大持股中还包含了台积电、中华电、中信金、兆丰金跟玉山金，所以我觉得这一档可能就会优于上面这一档哦。你就知道你买了什么东西。对，因为它有金融股，另外它还有我们的护国神山在这里面。护国神山台积电这一年来都没有什么太大的表现，我觉得未来应该不会太过的寂寞了。那下面这一档00731啊，叫做高息低波，是顾名思义，就是他买的股票就是殖利率很高，然后股价不动。那它的金融股的权重是46%，近一年的涨幅是19%。那它的差别其实它就是，它因为它要低波嘛，所以它比较少投资电子股。所以它除了金融股之外，它还会加一些传产股，比如说统一。
这个食品的龙头公司、哦、还有像这个电信业的中华电信，所以这个就会加大它的这个稳定性。那如果你想要比较稳定性的，其实我觉得00731不错，但是如果你要想要在稳定的过程中要有一点点攻击的意味，那这个00701可能就会是不错的一些选择。 OK 哈，就是如果已经很高了啊，你参考一下，如果还有很大的空间，再看看它其实投资的标的内容是什么，你就想想你希望的期待是什么，这个就是孙老师讲的含金成分比较高的 ETF。 对，那除了这个含金成分比较高 ETF 可以去思考之外，第二个选择其实就是高股息殖利率的 ETF、嗯、对，就是殖利率高的高，那殖利率要多高？ 5% 够不够？不够。6%够不够？也不够。我给你7%好不好？拍拍手。给你7%、欸、不要觉得 ETF 没有7%的殖利率哦，其实 ETF 还蛮多有7%殖利率的、okay。 那目前台股的这高股息的 ETF 啊，我这边列举了这六家的 ETF、嗯、那其中大家最多人知道的就是0056嘛，元大高股息，它目前的殖利率大概是 5.47%、嗯嗯、然后它 每年是10月份配息嘛、嗯嗯、那除此之外、啊、大家看第二档00701，这个刚才我前面有介绍 的、嗯嗯、它的殖利率有多少，它近一年的配息是 1.9%， 是，那它现在目前的殖利率是 7.11%。 哇， 哇，掌声鼓励、yeah、7.11%， 漂亮耶，这还有空间对不对？而且它一年配息两次，除了一月份之外，还有八月份也有一次。哎呀，赶快准备钞票掏出来。OK， 好。那第三档是00713嘛，它近一年的配息是3.15元、嗯，然后所以它目前的殖率也超过7%，是7.05%。这也是漂亮啊，这也是漂亮哦，对对、啊。它每一年是配息一次，是11月份。11月，对。嗯、那另外后面的这三档，像富邦、道琼、台湾优质高息00730，目前的殖率是5.88%。然后另外00731，刚才也有提到了这个高息低波的，它的近一年的配息是 4.3%， 然后殖利率也快接近7%了，是 6.9%， 所以它如果再跌一点，就股价再跌一点，殖利率就会上升一点，它就有机会来到7%以上的水准。那另外像国泰永续高股息，它的殖利率大概是 5.94%。 那这一档比较特别的是，它不是年配，它也不是半年配，它是季季配，每一季都有，五月、八月、十一月份各配一次。哇哦，我喜欢哎、欸，季季配，好、哦、啊，一年两次配，一年一次配，我都希望可以配到最好，对不对？对啊。好、哦、好，这是高股息的。对，刚、哦、刚阿有没有听到？其实我在选一些投资的标的的时候，嗯、其实我很强调至少要7%嘛。7%其实我觉得不容易，可是我很想笑，就是很开心的笑。你知道为什么我会选7%吗？为什么？因为 Lucky Seven 嘛。不是 啊，是这样，老师不要骗我，说出个道理来。当然不是啊，不是 Lucky Seven， 而是其实这个是有大数据的一些统计哦。这个曾经我过去啊，曾经针对这种所谓的7%的殖利率啊、嗯，做过一个大数据的一些分析。嗯，那这个分析的结论很简单，就是我去找台股除了 ETF 之外，还有很多个股嘛，只要一家公司它能够年年配息，嗯，大概超过5年以上年年配息，嗯，然后它近5年的平均的现金股利所计算出来的殖利率大于7%，就买进。嗯，然后不考虑任何的产业面，也不考虑筹码面，也不考虑任何的技术分析，就纯粹单单纯纯就只要殖利率超过7%，嗯，就买进。然后卖出条件是什么？卖出条件就是当殖利率掉到5%就卖出。啊，到5%就要卖了？这就是大数据。有的5%也都还不错啊。当然我为了这个统计上的一些一致性，精选，所以我们就是用7%买进，5%卖出。然后不管台股中任何一张股票符合这个条件，我就做。那我们就去测试看看，在这个数据历史的回测中，它的胜率高不高？那我们后来的结果，其实它的胜率啊是高达88.92%。漂亮，这样就很好，很高。就是在2010年到2021年台股这段时间、啊，合计出现过1918次的进出场的机会。所以它总进场的次数够多，所以范本数够多的情况之下，其实这个是有参考的价值。它的胜率是高达88.92%哦，然后平均的年化报酬率可以来到16%。
OK， 这是非常惊人的、哦。这个是很惊人的哦，但是你要参考五年哦。然后其实我觉得还有很重要，就是你要有很好的纪律，要很好的纪律。然后你不可以自己想说啊、心痒痒的这样子，你要照着刚刚老师讲的这个纪律去做。对，就是7%的时候买进嘛，然后5%的时候去卖出、嗯。然后我们就光就大数据的统计，其实就有88%的这个报酬率。对，那这是大数据嘛，就是不管阿猫阿狗的股票都下去买。但是就我个人的经验，我从来没赔过钱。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去做投资的话，但是它必须有个条件，条件三要有耐心。那我们看到它平均持有的天数是多少？578.49天。你不能买了半年你就在那边 murmur 嘛，那一年就在那边。578天已经将近要两年的时间呢。对啊，两年的时间你要有这个耐心，它就能够好股票就能够创造出好的绩效报酬。我不用怀疑啊，因为你看平均胜数是88.92%。对，这两年我觉得值得，值得你可以做。啊、那我举几个我过去这几年的一些成功的案例啦，其实就是有先前有一档纯股的一档案例是2404的汉唐，这是帮台积电盖这个无尘室厂房的一家公司，半导体啊，无菌室啊，这种无尘室的，对。然后我们那时候统计，你看2012年到2016年，它的平均股利是3.44元，所以刚才讲7%买进嘛，那多少钱可以买？就3.44除以0.07，得出49元以下。那大家有看到我49元以下的时候就开始进场去买。然后他每一年会公布股利嘛，他2013年到2017年新的股利是来到4.28，平均股利4.28，所以你再除以0.07就得出61块。所以后来大家有看到我在60块的时候又在持续的买进，这个一般人50块买涨到60块应该已经受不了了，但是我还是持续的买进，因为它符合了这个7%殖利率的条件。那买了之后啊，是3年股价没涨过。完全躺平在这边，它是2015年到2021年股价躺平在这里都没动。但你往后看啊，后面对不对？但是它 在不涨的时候，我刚才讲说股价不涨赚股利，对对赚股利。其实我因为它的殖利率都很高，殖利率都高达8%9%，所以我光是持有这段时间，我的股利就领了超过120万以上。是是。然后它就创造我很好的耐心，耐心什么？等到它股价上涨。我就可以做价差，它就从60块涨到200多块，那我就有价差的空间嘛。那这个除了汉唐之外，那另外一个案例就是3402的汉科，这个也是帮台积电这个做生产设备的一家厂商。那它2015年到2019年的平均股利是1.96，所以除以0.07。得出28元以下，就是它的可以买进的价格。然后这边你看到，我当初28块左右，就一共就一头阿股的一直买下去。然后这是2019年哦，买了之后股价也没涨，2年没涨过。又是躺平，躺平在这边，这躺平中间还有掉下去。那时候是那个新冠肺炎疫情，所有股票都掉下来了，那个台积电都掉到200多块了，平平咚咚平平。但是它不涨的时候没关系，我有很好的耐心，因为它殖利率都超过7%，赚股利。对，然后等它后来，因为它业绩开始起来了，它就涨到50几块以上，我就可以赚价差。对啊、OK， 各位，这就是股利要赚。价差要赚，时间要给。对，那如果像老师刚刚讲的方法，就稳稳的前进就可以了。这一集我们在介绍这个高股息嘛，所以我们从过去的经验看，金融股也是一样。曾经有多少的时间，很多存金融股的人会越存心情越无助。但是熬过了那个之后，就是应该说。寒冷的冬天的下一个季节一定是春暖花开的春天，所以你一定要忍受这个先知的孤独嘛，忍受这个高股息标的的一个状况。那当它股价不涨的时候赚股利，股价上涨的时候开始去享受它赚价差的喜悦。各位跟着顺老师做，你就可以做什么，你知道吗？节目结束后，他要去泡温泉，我要回家煮饭。你看出差别了吗？好、哦，让泡温泉，我要回去煮饭，饭还是要吃的，但是开心的心情，就是因为我们赚了股价、还股利、还有价差，我都赚到了，好不好？祝大家赚大钱！谢谢顺老师，谢谢。谢谢